Hello，大家好。最近感冒发烧、咳嗽的人特别多，在家呢吃什么也没有胃口，那一定要试试这碗清汤面。做法非常的简单，而且非常的开胃，吃的也非常的营养。今天呢就把这个清汤面的做法分享给大家，下面跟着视频一起来看一下吧。把小葱给它切成葱花，切好葱花放到一个碗中，然后加入些生抽酱油，少许的陈醋，再来点鸡精、香油、虾皮，再加1勺猪油，再来一点点的食盐，放到一旁暂时备用。锅里加入生油，里边给它撒点盐，这样煎鸡蛋就不会粘。把我们煎好的鸡蛋给它取出来，放在一旁暂时备用。然后锅里面我们加入开水，把水给它烧开，水烧开下入面条，把面条我们给它煮熟。面条煮熟之前再下入几片青菜叶，面条和青菜叶全部煮熟以后给它捞出来，然后调好的料汁碗里面再加入开水，千万不要用煮面条的水，那样呢容易红汤。用筷子把它们搅拌一下，把猪油给它融化。搅化以后，我们把煮好的面条放进去，再放上我们煎好的鸡蛋，最后再放上我们煮好的青菜叶。这样我们这道非常开胃的清汤面就做好啦。在家感冒以后啊，嗓子疼以后没有胃口，一定要试试这碗清汤面，吃了以后啊超级的开胃。今天清汤面这个做法就分享给大家啦。如果您现在没胃口，赶紧试试这碗清汤面吧。喜欢我的视频就关注我吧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